凌晨4点了，果果还是有点不舒服。经过果果昨天的那个反应，然后咨询那个宠物医院的店长，自己也查了一下，应该是感染了那个细小。但是我仔细回想了一下，前几天我们没有给它吃什么超常规的食物，而且去遛弯，我们都是看着它的，早晚遛弯。很有可能，很大的几率是在巴嘎乡的时候，那里有几条狗，它有过接触，然后感染上了。因为这个细小，它在康复之后的一年之内，这个本身得过这个细小的狗子，它如果康复了，它是不会再得了。但是在一年之内，它的身上还是携带这个病毒的，就会传染给其他的狗。果子有可能就是感染上其中一只狗的了。现在我们就到这里，想办法搭个车，花一点钱吧，搭到那个狮泉河，因为它现在断水断食，但是这个营养必须还是得有，而且还是得有那个水分的摄入，不然会脱水，所以就要到那个狮泉河给它输液，比如说葡萄糖啊什么的这些营养类的东西，然后要给它止吐啊，反正到宠物医院吧，必须要把它给治好。而且今天是第3天了，果果的状态其实还是不错的，就是不知道这个车能不能搭到啊。必须要搭到，今天这里主要是没什么车，这条路上根本就，这些都是本地的车，他们不走远的。这有个班车，去问一下。刚问那个班车，他说他不到狮泉河。这来了个皮卡，我再问一下。交通了，交通了。终于拦到车了。哎，现在把东西搬上去。那我来。哎呀！果果，你睡觉了。师傅好像睡着了，他昨天晚上起来看果果好几次，估计都没怎么睡。到狮泉河了，东西都已经搬下来了。哎呀，感谢这两个大哥呀。刚刚清东西，发现蛋巢店少了一个，车费300，买红牛给他们24，蛋巢店60。哎，把果师傅装好，现在我们就去宠物医院了。刚刚找的那一个倒闭了，现在要找另一家。离这里3公里，果果又吐了，吐了个白沫。终于找到了，到那个宠物店看了一下，一个好消息，老板说这个好像不是细小，因为这边好像没有那个专门就是说医院那种宠物医院，好像没有，它就是宠物店。然后看了一下，给果果搬开牙齿啊这些，
里里外外看了一下，可能是那种肠胃炎吧，要么就是感染那种病毒，然后那个肠胃就不好了。确实在那个霍尔乡、巴嘎乡，然后果果都接触过很多狗，可能是那些大狗的抵抗力比较好，然后果果还小，他就病了，然后给我们开了这个肠炎饮和这个益生菌，对，就是针对这个肠胃的，因为果果没有拉肚子了，就说然后那个鼻子还是湿湿的，没有拉肚子的话就没有那么严重，就拉了一次肚子，然后我们给他吃了那个蒙脱石散之后他就没有拉了，就证明这个问题还不是很大。然后搞这种益生菌和这个肠炎饮这样子配合调节一下，就说我们在这里待几天，找个露营地待几天，然后看他恢复的怎么样，暂时还是不能喂吃的。国宝呀，到快递点了，把果果的快递拿一下。妈呀，这一箱子好扎实啊，还蛮重的，应该够果果吃很久了。再次感谢杨女士啊，找了一个小旅馆，现在已经进来了，120块钱一晚上，有单独的卫浴，还可以吧。主要是怕果果等一下晚上感冒了，因为气温还是挺低的，早晚特别的冷。没找到那种露营地。对。没找到那种房子里面的露营地。现在给他喂药吃吧。没吃饭，你还不吃这个？刚喂完药，下一秒就吐掉了。吐得干干净净的。这里没有那个专业一点的宠物医院，所以我们只能自己找那个诊所给他打点止吐的。实在是吃不下去东西，没办法。买了3支庆大霉素和1个注射器，回去我自己给他打，那医生说他这里不给狗打，我自己打。精神状态还是不错的，但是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终于打完了，果果。果果现在状态不错，打完那一针庆大之后，6个小时，他不停的扒拉他自己的那个盆子，我们给他洗了一下，然后洗完之后用那个开水烫了一下，彻底消消毒，那上面有它的残留的那些细菌的什么的。然后喂了它5毫升的水，它喝了之后没有呕吐。然后又过了1个小时，我又给它喂了5毫升，就这样子隔1个小时喂5毫升，到现在凌晨了，喂了20毫升了，状态还挺好的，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所以就自己动手给他打了一针那个庆大，因为他吃啥吐啥，哪怕是吃那个药一会儿也吐了，就等于没吃，而且反而会让他很难受。是的，所以就这样皮下注射。我本来想着是如果他状态如果还是不好的话，明天可能再打一针庆大，然后要给他注射那个葡萄糖了，自己去买点葡萄糖给他注射一下。但是他这样子状态很不错，我感觉明天可能可以慢慢的少吃一点东西了，给他那个什么狗粮或者什么给他泡软了，让他跟喝粥一样的喝下去，慢慢的喝，
也不吃多了，慢慢来，感觉恢复的还是不错的。也是个好消息啊，总算是没有白白赶过来。虽然这边赶过来也没什么专业的那种专门治这种宠物的医院，但是这边毕竟药物什么的还是齐全一些，齐全一些就还是挺好的。让他好好恢复一下，就在这边好好休整。打针的话，那个疫苗就没办法打了，他这个状态打不了那个疫苗了。嗯，因为那个疫苗那个作用很大，然后那个它的反应会非常的强烈，打第一针的时候它这样子太虚弱了，太虚弱了，承受不住的，它已经瘦了很多了。嗯，所以还是得到新疆了才能打第一针了。开始以前本来想着父母不在了之后已经不害怕失去了，结果现在没想到一条狗整天那个人那个心里七上八下的，之前爬山啊什么的累得很，但是这个心里面没放什么事情，就觉得还是挺舒服的。现在这个心里面有一座大山一样的压着，哪怕今天没骑车就感觉也挺累的。今天我打算那样子守着他，他好像是凌晨的时候，昨天晚上就是这样的，凌晨的时候就有点那种呕吐的迹象。我打算今天守到那个凌晨六七点钟吧，看一下他的那个反应，如果反应还可以的话，明天早上给他喂一点点水，然后到下午了状态还不错，就再给他喂一点点狗粮，这样子到明天就彻底安全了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